你的，谢谢。好好，我会自我介绍。那个，大家好，我是 Tim。然后我这次要讲的题目是我去年在 TDOH Conference 有提到的概念，叫做强化 Linux 的系统的一些tips。然后 OK，我先自我介绍。我叫 Tim 哈，然后这个是我的样子。然后，我这边目前任职在美商安联网络，叫 VArmor 的公司。然后之前的工作是在台湾大哥大，负责台湾大哥大的总部的治安。然后在这更早之前呢，就是创办 Hikon，Hikon 可能大家有听过啦，就是台湾骇客年会这样。然后我这几年比较focus 的一点是在，像在台湾大哥大，主要是在做企业内部的一些渗透测试，就是帮台湾大哥大的所有上线的系统做安全测试。那这测试的中间，其实就发现了许多管理 server，就是 Linux 系统上的一些安全的一些问题。但是呢，很多情况下，管理 Linux server 的 administrator，他其实并没有很多安全技术上的一些 knowledge，所以往往很多 Linux 的安全的机制，它没办法派上用场，没办法设得很好。举个例，比如说 SE Linux、AppArmor 这些东西，他们其实不知道要去怎么设定的。他们希望用比较简单的方法去设定它。那所以我在台湾大哥大的时候就思考了这些问题，其实就提了一些比较简单的一个设定上的东西。好，然后还有一些观念。那我这边现在讲的这题目就是，从当时的一些想法出发点，后来做成的这个演讲。好，那这样讲完我就继续了。这样有听得到吗？我不太确定有没有听到。OK，对，好，然后对，因为我不知道有没有断线这样。OK，那我就继续讲。OK，这个主题一开始我会提的是Linux 最令人担心的就是被远端命令执行，也就是说你的 Linux 系统有弱点，可以被远端执行。那比较常见到的 server，尤其是 web，它其实是以一种web 安全漏洞有问题，然后被影响被执行。我在去年有另外一场演讲是在讲如何利用 Docker 强化网站安全。那这一个演讲，我觉得因为这个有录影，IT 用放到线上。所以也可以去听听看，那就在讲如何利用 Docker 的一些机制，然后把你的网站安全做一个安全强化。好，那接下来讲的也有一些关系，好，但是今天讲的跟不会讲一些 Docker 的安全的东西啦，但是会利用 Docker 的一些指令，好，我可能会做个 demo。OK，那远端命令执行从 Web 的角度来看的话，大概可以这样看，就是说，你一般浏览器从 browser 进到 web，那就是由 HTTPD 去接这个 HTTP 的 connection。那从这边接过来以后，你就可能有三种脆弱性会产生，就是弱点可能会产生。一个是 web server，就是 HTTPD。那如果这个 daemon 有存在 vulnerability 的话，那当然它就可能存在可以被攻击的风险。再来就是你的Web App 的语言的直译器，比如说你如果可能是用 PHP 或是用 Python、Perl 都可以。那这些语言如果它在处理从 Web 来的 Connection，在处理这些过程之中，那如果它的直译器设计可能有问题，或是没有做好，
一些东西的话，那它也可能存在一些弱点。像 PHP 子异器如果弱点的话，就有可能被远端攻击。然后再来就是PHP 就是App， 你 Web 的 App 上面开发的 PHP 程式，如果没有写好有弱点的话，有漏洞的话，那也可能造成远端执行。远端执行最后的下场，通常就是可以被骇客直接远端下指令，就是执行了 BINSH。好，那我们叫remote shell 这种专有名词。就远端可以去 share 下指令，然后不需要任何的存取的密码，这样子。那另外一种可能就是，它可能不是直接可以下指令，可是它转一个弯，它可能可以上传一些档案去被执行。那上传一些档案以后，比如说以这个投影片来讲的话，就是你可能 upload 的程序有问题。所以它 upload 一个图像档或者一个档案之后呢，可以 trigger 你的 PHP 去执行一个 web shell， 那 web shell 再去执行一个 BINSH 或者执行一些 shell command， 那这也是一个远端执行的一个 case。好，那这样讲可能大家比较没有感觉，所以我拿了一个漏洞来做示范。那我要示范的这个漏洞呢？拿比较新的，因为今年的演讲嘛，所以我做了一个比较新的演讲，demo。这个是 Samba 这个前不久的漏洞，应该是上个月哈 ，CVE 2017-7094。那 Samba Server 它这个漏洞呢，就是变成说，如果你可以让人 log in， 然后可以让人传档案上来到你的 server 的话，那它就可能可以远端执行你的 server 上的命令，而且不需要密码，而且很可能是 root 权限，因为你的 Samba 可能跑的是 root， 所以它就会是 root 权限。那这一个影响非常深，尤其是像 NAS 的系统。那 NAS 系统通常一定会有这个 Samba 的service， 所以你只要可以把档案传进去，好，那你就有机会可以被这个入侵成功。好，我先把一个这个攻击流程的图给大家看一下。等一下我要做 demo 就是这个，就是会有两台机器，两个不同的 IP。那左边这一个呢，你透过攻击程式，它会有大概三道程序。第一道程序就是红色的，那它会传一个点 SO 到深把的 server 里面一个共享的目录里，然后呢再 trigger 这个 Samba 的 daemon 呢去载入这个上传的 SO 去执行它。那我们也知道 SO 有点像是 Windows 的 DLL， 就是它可以去执行相关的程序。那这个 SO 呢，它会做一件事情，就是它会有一个建立一个连线，所以你看到我有三个颜色嘛，红、绿、蓝。红色就是把 SO 传上去，绿色呢就是 trigger Samba 去执行 SO， 蓝色呢就是最下面的蓝色，就是让 Samba 执行一个 revert 的 share command， 然后透过 connection revert 回来，所以让骇客可以下指令。那OK， 我做个 demo 给大家看一下。OK， 好，大家有没有看到我绿色的一堆字？有吗？有。OK， 这一个攻击程式就是网络上就抓得到，你 Google 一下，这个他写了一个 Python 程式，然后一个SO， 就刚才讲的传 SO， 那它就可以攻击。那另外这个是攻击的一边。OK， 另外这一个呢是我用 Dark， 等一下我来跑一个程序。OK，
我跑了一个 Samba 的 service 跑到 container 上，那对，就看起来是真的跑起来了。那我们就来试试看。OK， 右边这个是骇客的 IP， 你可以看到他的 IP 是169.129。那这边 server 的 IP 呢是169.128，所以两个不同的 server。那我们要攻击它的时候，就是执行，其实很简单，因为人家都写好程式了，所以你就执行这个 Python 就好了。那它有 help， 所以我们就照打。攻击目标是。好，我们自己的 IP 反连回来，它会给一个 reverse show， 所以我们自己的 IP 是172.16.12.69.129。好，所以待会我们就会攻击169.128，然后会有一个 show 反弹回来到129。因为反弹回来，所以我们要先OK， 这刚刚的测试，我们用 NC 去接这个 condition 丢回来，它会丢到我们骇客的这台电脑的31337这个 port。好，那可以改啦，但是我就用它预设值。好 ，NC 是一个网络的工具，它可以接 condition。所以我们就执行，执行以后我们就在等。通常这个动作大部分都是很多在做 remote 的这个 show in 或是落点攻击，很多都是用这种模式，就是说，我这个视窗打一个攻击进去，但是会让它反弹一个 reverse 的 show 回来。那主要的目的是可以穿透防火墙，也就是说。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是Web server 或是许多 server， 它中间虽然有防火墙，但是它由内到外，往往有时候它会可以 pass 过80或43，也就是说由内到外的 firewall policy 很可能会让你可以允许通过80或43。那在这个情况下，你就可以把 connection 接在外面的80或43。让这个攻击可以穿透防火墙。好 ，OK， 那我先丢个攻击吧。好 ，OK， 好像已经可以了。我看一下。OK， 好，有看到吗 ？Hello， 有。对，你可以看到现在 connection 就接回来了，所以。我打指令的时候就会有一个 root， 表示我已经远端攻击拿到了这个 root。这个没有 PS。你可以看到就是在 container 里面的 SMD， 因为 container 是跑 star.sh。好。对。从这个 demo 你就可以看得到，如果是存在一个落点的 service 的话，那尤其是这个远端可以攻直接下命令的话，它是很可怕的。所以很多骇客他其实不需要你的密码，他只需要你的弱点，他就可以直接远端就可以存取。尤其像这个Samba service， 它是 root 在跑，那就是直接远端 root 就给别人。好，那 OK， 所以从这边你可以看得到它的一些严重性。那回过头来，我们再看投影片。OK， 好，那我们就继续讲。有讲到这边有没有什么问题 ？Hello，Hello， 我可以请问吗？可以。你刚才讲的说你是用 Samba 用内到外的方式去取得 SU 那个 root 的权限吗？
先确定是，因为我知道是说外道内会有很多像防火墙，很多的那种管道去把它封锁掉。可是如果你转个弯，因为是内到外，所以通常内到外的设定的那个严谨性就没有那么高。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是指说森巴是不是一定要用 root 的权限，就是指说一定要用最高权限去载用这个 service， 这个可能要再确认一下。有些森巴好像不用开到那么高的权限了。好，那请帮忙回答一下，谢谢。我没有不需要帮忙回答，你其实就讲得很好了。对，这是没错的，就是第一这个Firewall 的这个规则通常由外到内会比较严谨，那由内到外是比较宽松，通常啦。那这个就是一个可以值得探讨的一个地方。然后第二个就是申报是不是真的一定要 root 跑这件事情，我自己是没有特别去试过非用 root 就是不用 root 跑的状况。那网络上好像有说可以不要，那对，就是应该是可以吧。对，所以我没有特别去研究了，所以应该是可以。对，还有什么问题吗 ？Hello， 没有的话我就继续讲了。OK， 太麻烦了。刚刚那个问问题的是谁啊？怎么这么有 sense 啊？好，继续。OK， 有一个可以抵挡攻击的一个 solution， 我比较推荐的方法是用所谓的 App Armor。如果各位有用过 SE Linux， 你就可以知道 SE Linux 的设定跟概念基本上是蛮复杂的。我本人 SE Linux 研究了好几次，最后都失败，就是连我都有时候都常常搞不清楚。但是后来我碰了 App Armor 以后，觉得它直觉很多，所以我比较喜欢用它。然后它其实它的概念就是针对程序，就是 process 去做所谓的存取控制。所以这边有个范例，你可以看，就是说 OK， 如果我针对Nginx 这个 web server， 我就可以定义说它可以做什么事，然后它的capability 是什么capability 这个我不在这边做解释，简单就是说 capability 就是把Linux 里面 root 可以做的权限把它做细分。好，那简单讲是这样 OK， 然后它可以做这些权限的区分，也可以去设定说这些 process 只能够存取哪些档案。所以以画面这个投影片这个例子，你可以看到最后一行他写了一个 deny binsh， 好，那这就会让 Nginx 这个 web server 无法去执行 binsh 这个 command， 好，那非常的 power， 但是下这种指令这种设定通常你就要非常了解你的系统跟这个 web server 所有的连带关系，它在什么情况下，正常情况下会不会 run 到 BNSH， 你必须非常了解你才可以做这种设定。 OK， 那刚刚讲的是远端的问题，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所谓的系统被提权，也就是 local vulnerability 的问题。 OK， 这一个是一个这个Linux kernel 4.4 就是透过这也算是去年的漏洞，然后它可以透过所谓的 risk condition， 就是竞争状态的这个漏洞呢去做 kernel 的提权，也就是只要有一个我只要进入你的系统不管是透过弱点或者是得到你的账号密码，我只要进入到你的系统，我有 local 的指令可以下。那虽然我是一般 user， 我透过这个核心的漏洞，我还是有办法在不需要 root 的密码情况下拿到这个 root 权限。那你可以看到这个
截图主要是让你看一件事情，就是说科诺的弱点它非常的 power， 但是科诺的弱点通常可以避掉一些安全机制嘛，所以它很 power， 但是它有一个问题，就是通常它需要你的版本资讯。好，你看到这一个投影片里面它会有一个对应，就是说这是一个攻击程式的截图啦，如果你的 kernel 的版本是在，比如说以这个为例 ,4.4.0-46-什么什么，然后你看到后面有很多 0xFF 0x 一些，那些都是在核心里面的符号的位置，或是一些 function 的位置。所以每一个不同的 kernel 版本它编译出来它就会有一个不同的位置。这个你如果仔细去看的话，它比如说它这些位置都是事先找好的。假如我是一个骇客，我要入侵你的Linux server， 我入侵进去以后我发现你的是 Ubuntu， 那我就会看说你的是，我用 uname 去看你的Linux 的版本，你是不是用官方的 Linux？ 如果你是用官方的 Linux， 就会有像现在这个投影片上这样子的数字，版本资讯，我就可以预先知道这些符号后面那些 0xFF 的位置的正确位置是什么。假如你是用自己编译的 kernel， 不是用这些官方的 kernel 的位置，我就不知道那些位置是什么。这样讲很绕口，有没有听得懂？ OK， 简单讲就是官方 kernel 的位置是可以被骇客预先知道的。就是这个逻辑。OK， 那上一页没有问题，我继续讲。再来就是核心里面它其实有一些参数，是很有趣的参数。那比如说在这边 config， 你如果有曾经自己去设定 kernel 的 option， 然后去设定 kernel 的一些参数，然后去 make 你的 kernel， 然后用你自己编译完的 kernel 的话，这一页的位置的全部就会不一样，后面的那些 0xF 的位置就会全部不一样，因为用你自己编译的。那 OK， 这边的 config 底线的这些设定都是kernel 编译的时候的一些参数，那我建议把这些全部打开，如果你要把你的核心的强化再提升的话，就是把这些全部打开。至于说它是干嘛用的呢，这个解释起来很麻烦，有些连我都没有很清楚，所以就把它打开就是了。不好意思，请教一下是要在哪里打开这些设定？是在编译核心的选项。对，这比如说 make menu config 去编译核心的选项里面，它去可以勾选你要哪些参数。有些参数它在你在抓 Linux 的 source code 回来编译的时候，它有些参数预设不会开，因为他不知道你要多安全，所以他预设不会开。那有些会开，那你如果真的要让自己的管的 server 超级 super 安全为考量，那这些可以重编 kernel， 然后把这些全部打开。了解，谢谢。OK， 然后这边应该是 OK， 这应该是多的部分这跳过。OK， 有几个重要的概念，就是说安全强化的目的就是你必须要降低系统遭一些高风险漏洞攻击的影响。因为有些人他会觉得说，我为什么我管理的好好的，有些administrator会觉得说，我为什么要去做这件事情，我只要有漏洞来的时候，比如说我 web 有漏洞我就补漏洞就好了，我为什么我把我的系统要跟着去提升我的安全性？但是因为你不一定可以跟得上修补的速度，而且你不一定知道有漏洞，
但是骇客可能都比你知道。所以为了避免在修补期的空窗期，或者是你来不及修补的动作，你应该尽量让你的系统强化的更多一点。好 ，OK， 或者是你有些管理者在操作的时候可能会有疏失。我举个例，就是有些人可能喜欢用 root， 对不对？那你如果下错指令，不小心按掉一些档案，那不是很糟糕吗？所以有些强化的目的，它其实是也是避免管理者的一些疏失。好，那其实这些心法呢，我虽然写起来，但是其实都是Linux 很重要的概念，也是其实老生常谈。第一个就是所有的服务跟操作都要用最小化权限，然后第二个很重要，就是档案若是可以在写入的目录，则不应该可被执行。很多人都会不小心或是忘记这个动作。这个动作尤其是如果你有一个 web server， 大家都知道 web server 的话，你一定会有，比如说你刚刚的例会有 PHP 档，那 PHP 的话，你放这些 PHP 的档案里面有没有，或是目录有没有可写入的目录，如果可写目录，那你就 不应该被执行。就是要这种概念。然后所有的账号的权限呢，要执行一些环境的限制。那我待会后面再提。OK， 底下讲的，接着我讲的呢，都跟这个骇客技术没有多大关系，都是跟Linux 的管理方式有关。那所以你最好是以下当然是你最好是比较懂 Linux 的一些安全管理的一些东西。然后第一个我们要提的就是强化方式，就是你要做权限的切割及限制。你要把，比如说如果你是做一个网站的，你就要切割身份，你不要用一个账号，比如说我是 Team 嘛，对不对？很多广网站呢，他会我是 Team， 我就开一个 Team 的账号进来以后呢，我就 SU 成 Administrator， 比如说 root SU 成 root， 然后把 Web 的档案呢放到 Web 的目录下。好，然后如果是更新档案也是这样做。好，然后对，就是这样。其实不建议这样子，你应该再切割一下，就是说如果我有网站的这个档案要去存取，那我就开一个叫做比如说 Web Admin 这种账号。好，由 Web Admin 去做档案的 deploy， 或者是 PHP 的一些修改。所以你应该切割，所以我这边建议了三种账号，一个是网站或者是你一些做 AP 的一些权限的账号，第二个就是我是伺服器，就比如说 Linux Server 的管理者，可能我就是叫 Team 或是 Admin 这样子的管理者，然后第三个权限才是所谓的 Root。 通常是用在紧急维护不得已不用的情况下。所以最常用的权限应该是网站跟 AP 的权限。网站跟 AP 的权限基本上你不应该让它可以登录，也就是说你虽然有这个账号，但是把它的密码 disable 掉，就是不可以远端登录这样子。然后你必须要限制一些档案及目录的写入的权限，然后所有的执行命令呢，不应该让它可以有所有可执行的命令。比如说我可以让它有 ls， 跟它有 ps， 但是我不需要让它可以 fdisk 之类的，就是要把这些工具它可以用哪些工具要给它一个限定，给它不是所有的 bin sbin user bin 所有的工具都让所有的人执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概念，不要让所有的指令跟工具让所有的权限可以执行，你要把它划分。再来就是系统设定的强化，前面有已经有提到一些强化的参数，我们后面会再提。 OK， 这个是我刚刚提过了，跳过。好，维护的方式呢，你把它分成两种，一个是正常维护，所以正常维护的话就是你可以透过 sudo， 这大家都知道，
然后再来就是伺服器的暂停跟启动。有些人可能不是很清楚，就是说其实你可以透过Sudo呢去做一些让管理者不需要切换到 root， 你透过 Sudo 可以去设定说谁可以下哪些指令，特权的指令，所以你可以透过 Sudo 去设定，我要让伺服器比如说阿帕奇重启，我不需要切换到 root， 我只要是网站管理员的权限，我就可以直接下 service 的重启。好，所以应该要可以透过Sudo去设定这样子的功能，这个 Google 一下就有了，我这边就不列。然后紧急维护，除非一些紧急状况你才需要切换到 root。 好，比如说 你主机要 shutdown， 要 reboot， 要 patch kernel 这些东西。好，那你不得不这样做的时候才需要切换成 root。OK， 强化的内容里面呢，第一个要做的就是改变指令的权限。我刚刚有提过了，就是不要让所有的指令都让所有人可以碰。第二个就是移除危险的指令，像DD，如果你不知道，你就把它移掉。DD 啊，或者是这个 FDisk 啊，这些危险的一些指令，把它移掉。所有的编译器把它移掉。你如果只是一个 server，你是尤其是 web， 你为什么要编译器呢？编译器通常你自己都用不到，都是骇客在帮你用，所以把它移除掉。然后修改 kernel 的安全参数，我刚刚前面有提了，档案系统挂载的参数调整，这个呢就是在讲 mount 的时候的一些参数，我后面会再讲。好 ，OK， 接下来就是步骤，根据前面讲的这些概念，这个是一个建立的步骤，这是给大家参考的步骤，不是说非要一定这样做，是参考的步骤。第一步就是你建立你的 AP 的管理者，比如说或是 Web 的管理者。好，那比如说我这边用 Web Admin， 好，然后呢把它的 GID 设为零，然后加入到 Root Group， 所以它的权限就是它是一般 user，UID 是不是零的，可是呢它是一个 root group， GID 等于零。这样做之后呢它有什么好处呢？第二，这样做之后呢你就可以在你的这个Sudo里面去做一些设定，比如说这个只有 web 的 admin 才可以做 SU， 然后它也可以去把你的 service 做重启，我前面有提嘛，就是这种方式去设定，去让它重启。对，再来就是限制，我刚刚讲前面有讲限制这个 web admin 的登录，所以你可以在 shd config 里面去 deny group 是 root 的，这样子它就不能登录了， root 也不能登录， web admin 也不能登录，因为它 group 都是 root。再来就是改变 owner， 就是你如果是 web 或是一个 service 的后目录，那你就建一个目录把它放进去，然后呢 owner 呢要用 web admin 当做它的 owner， 很简单吗？然后第五个就是最重要的，改变所有的操作权限，让所有的指令只能够 root 跟 root group 使用，所以这个是一个参考的做法。OK， 大家知道应该是知道，就比如说change mode O-X 就是owner 嘛 ，group 最后是 O 是 other 就是其他人，所以这会让所有你只要不是在 root group 也不是 root 的人，都没办法执行下面所有的指令。OK， 第六步就是确定所谓的核心参数。就是把它这样设定吧。基本上就是做一些核心的保护，然后它会做一些所谓kernel 的就是你的 process，
在执行了以后的那个记忆体位置，它会在乱数去配置，增加攻击的困难度。好，然后最后一个 MMAP 的这个 minima 的 address 建议是大于4096，大于等于4096，好，把它设高一点。这是用来，这个意思，这个参数是说，当你一个程式你在配置记忆体的时候，核心要从最，记忆体位置最少的记忆体位置从哪里开始？所以你的记忆体位置，通常你设4096表示，我程式一跑起来，我去配置记忆体的时候的最低记忆体位置要求，只能够是从 4K 以上，不可以低于 4K。那为什么有这个呢？这个牵扯到很多骇客的攻击手法，所以这个很难跟你们解释。那基本上就是设高一点会比较好。OK， 我先暂停一下，我不知道讲到 step 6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这边有大家要提问的吗？我不好意思，我想问一个比较初选的问题，就是刚刚你有提，刚刚听到有提到说，这个要删除所有的编译器，可是那个前面也有提到说，那个 kernel 部分可以需要再重新编译，那不太清楚到底是编译 kernel 的话是需要编译器是吗？对，编译 kernel 的话需要编译器。但是其实这也没有很冲突啊，我解释一下，就是第一，你编译出来一个 kernel， 我讲的环境其实比较像是一般大公司它在 deploy 部署这些 server 的时候，它不是说我每一台 server 上去编译我的 kernel， 而是因为我用的 server， 我的所有的状态都是一样的，版本都是一样的。所以我可能编译完一个 kernel 以后，我就放在不同的机器上面去载入，不太可能是我有管20台机器，我20台机器分别在那边编译核心，这个是有点不 make sense。 所以你看那个乌邦主，他 kernel 他编译完一个官方的版本，就是大家都可以用，他不需要你载入以后你自己还要再编译，一样的道理，你也可以自己编一个自己官方的一个 kernel，然后 deploy 在你不同的 Linux， 只要它是 maybe 硬体尽量相容，基本上都不会有多大问题。然后这是第一个，就是不是 running 就是不是你 production 的环境，你要去做编译核心，你可以在你的 stage 环境，就是测试环境，编译完核心再 deploy 到你的 production 的环境。好，这是第一个你可以做的方式。第二个就是说，你也可以用官方的 kernel， 也就我也没有说一定你要重编 kernel， 你也可以用官方的 kernel。 那你用官方的 kernel 的话，那你就可以顺便把编译器整个把它移除掉。对，所以有这两个回答。 OK， 了解，就是顺序上的问题，先从 stage 去做编译，编译完再上 production。对，是的，了解，谢谢。好 ，OK， 没有问题，我们就继续了。OK， 第七个步骤呢，就是修改这个 FSTAB， 也就是系统挂载的参数。那我知道目前许多，OK， 我知道目前有许多系统，像是Ubuntu的一些系统。它其实在一些目录的挂载上它就已经有做一些调整的。那最重要的调整就是你可以看到就是 no sud, no exec 这些。你看它的 temp 下或是VRTMP 或是 TMP。那许多人会忽略的可能是 DEVSHN。那只要是这三个，你只要想一件事情，就是所有人都可以读写的目录，那他一定要 no sud, no exec， 好，就是这种概念。好，对，所以
你可以看一下你的 FSTAB 或是你的 Mount 的 Option 里面是不是有启动这一个。没有的话，如果你是 Server 的话，你就把它启动起来。因为骇客常常会把一些工具丢在可读可写的目录，像 TMP 丢进去以后，它就会在上面去执行。包含有一些攻击程式，它在做我们叫 local 的攻击 ，local 的提权的时候，它可能会在这些可暂存的目录里面写一些档案，或者是制造一些 SUID 啊、EXEC 的这些档案。那你只要把这些选项加进去，都会让它的攻击程式可能在某些情况下会失效，所以有一定的防御力，所以可以把它加进去。好 ，OK。你这样设定完以后呢，它整个的状况会变成是这样。我画了一个这个图给它图示哈，这个是你修改前的图，就是你还没有照这个步骤的时候，你做的图，有可能是一般维运的方式，这样就是你是一个一般账号，然后你就直接要维运，你就切换成 root， 然后你就直接做事情了。然后会有一些系统账号，这些系统账号呢，比如说你看 ETC password 里面都会有，像 BIN 啊，或是一些什么什么sendmail 啊，或什么 mail 啊，什么一些系统账号一定会有。然后这些账号呢，通常权限都很不高，然后也做不了多大的事情，但是一定会有。好，那通常都是一般账号 login 进去，切换成 root， 然后就是去管理。好，这是常见的维运的方式。但是你如果经过这些步骤，你去调整完之后，它会改变，它会改变说，我一般账号不是直接就变 root 了，你一般账号先切换成一个管理员，再从管理员切换 root， 尽可能都是属于在伺服器管理员黄色这个区域在做事情，好，尽量不要用到 root， 所以它分了一个阶层，好，一般账号不是直接切换到 root。一般账号不能切换到 root， 他要先透过这个伺服器的这个管理员再切换成 root。 OK， 那大概就是这样子的分级。OK， 讲到这边，不知道我们大家还有什么问题。 Hello，像他这个，想问一下，说有没有一些懒人包可以去测试 Linux 的一些漏洞啊，或者是说，用什么东西好好给你一些建议之类的？好问题，其实是有的，就是有骇客写了一些工具，就是 Shell Script， 它执行之后，它会检查你的，它其实不是检查你的 Server。它其实是给骇客用的，就是 run 了之后呢，它会检查你的版本，可能有哪些 vulnerability， 然后它去下载攻击程式去执行。那当然反过来，你也可以把它当做一个安全查核的一个工具，有的，但是我现在记不起来，我要查一下，我可以随后玩个几天，我再来贴这个讯息，是有这种工具的，对。看其他大大有没有什么问题要提出。那不好意思，我也想顺着那个 Pro 大的思路想问一个问题。那反过来想，是不是有没有一个懒人包可以做这个一系列这个您刚刚讲的这个账号上面的建制？对，有人曾经这个，我每次讲完都有人讲这个，就是希望有一个程式或修辞执行完以后，全部就搞定了。目前是没有，然后我也答应人家说要写到现在还没写，所以如果有人要开始写的话，我很乐意，但是我有这个计划，但是还没写，如果有写我就会把它放到 GitHub 上。对，哇，期待期待。好，那还有没有其他大大有什么问题吗？我刚刚没学到的，好像在那个群聊那边有贴了一个问题，我看一下，
系统服务一般都是在登。没学到你这是什么意思？哪一段？就是什么系统服务一般都是在账号后面加无法登录参数。那个主持人，那个讲者应该知道啊。一般在做任何一个 web server 或者是 mail 部分，你做完所有的设定之后，你一定会做一件事，就是进入到这个账号里面，最后把它做一个就是不禁止这个账号登录。那这个账号不管用任何的账号密码，反正就是已经禁止它登录了。所以那个下边那个只是一个那个它登录环境参数的一个代号而已。就是类似说，如果有 mail 这个 account， 它就是把 mail account 这个禁止它登录这样。是的，就是只说你虽然你知道有这个账号密码，但是它已经不允许登录。不管你用什么界面，不允许你去用登录这个功能。对，我补充一下哦，我实际看到的例子是，有一些系统账号是管理者自己定的，他是为了做，我举个例，他有的会做，从 A 这个伺服器把一些东西固定传到 B 这个伺服器，写了一个 cron table。那他就自己建了一个，给这个做为了做这个事情用的一个账号，但是呢，常常会忘了去设定说只能够传档，不可以登录，听懂意思吗？然后就会变成，因为他是写着 cron table， 他要自动化把档案，比如说 FTP 也好 ，SCP 也好，把档案从 A 这个伺服器拷贝到 B 这个伺服器。所以他写了一个自动化的 cron table 加 short script， 然后你也知道，这样子做的话，他的账号密码或 key 就是直接可以存取到 B 这个伺服器。但是呢，他应该要禁止这个账号是可以 SSH 远端登录，他可能只能够传档案，可以 login 才对。可是常常我们看到就是，为了方便或是忘记也好，做了这件事情，建了这个账号，可以传档案，同时也可以 log in， 然后而且账号密码可能都在 script 里面就找得到，所以现实环境里面常常看到这个例子，所以可能要注意一下这种系统账号是临时建的，或者是做这个特别用途，但是你忘记了，它其实可以登录的。我稍微讲一下状况。其实不一定说所谓的忘记，而是站在不一样的角度或角色去看同一件事情。如果你是一个用备份的角度的话，其实你是一个系统这个功能的建制者，所以你的目标是说把功能做出来，然后备份这件事能够完成。可是你如果换个方式，你当是一个系统的管理者，比如说安全性的维护者的时候，你就会想说，那这个账号要除了最低的权限之外，还就不需要开到那么高，那哪些还要把它缩减到最适合的权限？那一般的管理者，就是系统管理者或者是说维护的人，为什么会不会去做这一段？其实是因为他没有，大部分不会去转换角色去想到安全性这一段。除非公司发生事情了，那为什么会不会去产生这一段的安全性？是因为像那个，很多档案伺服器的传档会跨权限、跨系统。那如果你把权限跨说的越小，那就会造成自己的困难。哪一天又发生什么事了，导致备份又不正常了？所以他宁愿在功能正常情况底下，不额外去做那些权限的锁定。这是我所经验过的啦。OK。那我额外提一个，既是大问题也是小问题。假设他就是刚，因为你刚刚演练就是说如何转换内部的角身份，拿到 root 的身份角色。那以骇客的角度来讲，你拿到 root， 然后能够去操控这一台主机，那最重要的目的，他要做什么？
你看里面的资讯嘛，拿到这些资料嘛，是。那拿到这些资料有两种，一个是应用资料，一个是破坏资料。那我们假设应用资料那是另外一回事，那是另外一个面向了。假设用破坏资料来看，因为我们应用资料的话，其实我们不会马上察觉，通常都是公司或者是哪个地方发生了什么事情被反映出来之后，我们才会察觉到这件事。大部分啊，那如果是破坏资料，会马上感觉到，比如说网站不能用，谁的账号登不进去之类的。那假设发生类似这样的问题的时候，请问在刚才演练的历程里面，在维护系统或者是管理者的角度来讲，平时应该做哪些事情，避免类似像被资料被破坏或者是说无法登录这样子？基本上这边其实少了一块，就是所谓的通知或是所谓的 log 这一块，也就是如果你 trigger 到了某个动作，或者是你下了一些动作，其实最好是有一个可以 monitor 或是可以通知的一个动作，就是我这边没有特别提啦，事实上是可以做到。就是你如果这个骇客进来了，现在这个问题是，我今天讲的这个强化的，就算你做完了，骇客他的确没办法攻击成功或是提前成功，但是他还是在里面，或是他试着做一些事情，只是被你的安全机制挡掉，但是我们还是不知道他进来了，你还是没办法在第一时间之内做一些应变或处理。所以当然比较积极的做法可能就是说，在一些地方去做一些 monitor 的动作，然后把这个 log 收集以后再做一个通报，有可能会比目前单单只是做强化会更积极。这是第一步啦。然后至于你说的一些破坏性的动作，老实说他如果有了一些权限，他的确就可以做一些破坏性的动作。那有些事情真的是免不了，比如说他如果有你 Web 的权限，那他又可以存取资料库，那他就真的可能去可以把你的资料库一些东西删掉，这个你可能完全都没办法应变。那这个可能就不在我这个范畴，那可能就是要其他的机制，或者是网络啊、备份啊，从其他机制面向来看。对，谢谢听大，也谢谢美雪大大的提问。然后还有其他大大有什么问题吗？不好意思，我有点不太理解，是那个 monitor 的部分是指，是他当一个骇客他要去触发一些动作的时候，是自动的去反应触发通知管理者，还是说他是我们会有一个 log 的方式自己去用看的方式去看去 monitor？这个就是你如果可以收集到 log 抛出去的话，你后面可以用一些SIEM 去接，那就可以串联到通知的部分。那比如说我以这个 App Armor 来讲的话，它其实都会产生 log。那你也知道 Linux 里面它可以去设定 syslog 把 log 抛出，所以 syslog log 抛出就可以串接到 SIEM。就可以从 SIE 里面再写路去做 maybe 通知或者是做一些提醒，所以它是可以整个串起来。那这个但是这个功是要自己去做，对，要自己去做，所以会比较麻烦一点，但是事实上是有机会把整一套从 log 到整个通知都把它建立起来，是可以做到的。所以这个也会包含在之后那个听大规划的懒人包里面。你一直帮我加 feature， 你要不要来帮忙做？我可以帮你揪人。对，是可以做到的啦。对，okay， 好，那这边看看还有没有其他大大有问题。那时间也差不多，
那如果看看最后再问一下看他有没有。好，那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先把那个麦克风先打开来帮 Tim 大学上一下吧。谢谢 Tim 大今天的精彩，谢谢。啊，谢谢。好，哎，谢谢。那我觉得你们如果还有一些其他疑问，也可以加我 FB 跟我讨论，也都没问题。谢谢各位。太好，谢谢听到。我叫 Bill， 那我可以稍后可以加你 Facebook 吗？哦，可以可以可以，没问题。好，谢谢谢谢。好，好，晚安。晚安，谢谢听到。OK， 拜。好，拜拜。好，那我们读书会今天就先到这边。那如果对对对，再广告一下 AD 一下。如果有那个在玩乐器的搭档，我们七月份有开跑线上乐团读书会。那如果你对乐器有兴趣的，或者是主辈有兴趣，都可以来加入我们的那个线上乐团读书会。那礼拜六我们目前有在跑区块链的读书会，也很希望大家一起来攻略这样子。那如果你会搭客的话，因为我们目前在攻略的部分会用到 Dark， 那如果对 Dark 有还蛮熟悉的话，也可以一起来攻略看这样子。好，那谢谢大家今天的晚上的参与，那今天的读书会就先到这边，拜拜，晚安，拜拜。